本人睡觉不打呼噜，一点动静没有，像死了一样。看好我这琴，白姐搬新家了，我们从来没来过，今天偷摸来的，准备给她一个惊喜。嗨，今天咋来了呢？这不是没来过吗？我寻思来一下给你一个惊喜，咱要惊喜不？惊喜惊喜！吃饭呢？先来参观一下白姐的新家。这啥呀？这架子底下这东西呢？这是纯架子啊！啊？那你家这个东西没置办完的呗，是吧？电视啥也没有呢。那我这东西可是没法带呀。这是给我的礼物啊！啊，那不是，这都是我的行李。我今晚上准备就搁你家住了啊！啊，搁我家住了就啊？我家没有洗漱用品。那没事儿，我有。但是我家没有吃的啥的，人家点呗，你这不都点着外卖了吗？咋的？我咋感觉你这是要撵我，是不咋欢迎我是咋的？没有，我家主要是家没有床，我现在都睡沙发。我带他。怎么样？老方便了，我就搁这儿一住，没啥事了。啊，行。那我家没有啥娱乐设施，就等你这句话。我都预备了，你就来吧，专为你家准备，可以说是娱乐设施。准备好了吗？准备好了。看看这是什么？这么大呢？那你看，先给你整个整壁炉，氛围感可整上来。烤一烤，你家挺冷，挺热乎，你别说，有点热气儿。这会儿格外热，这别烫着手啊！再整点小音乐。怎么样？音质不错吧？有没有听黑胶唱片的感觉？不错，是挺有氛围感。我这个是露营搭子 LG 随行屏，你看啊，它就这么大一点儿，走哪儿都能拎到哪儿。但是功能老多了，追剧、唱 K、听音乐、打游戏，啥都能干。随便找个一个游戏，哪有说明？这儿有啊，那你翻译。它的逻辑是什么？是不是心有灵犀呀？全是哪儿呢？再来一次，下一句，一个，看这个没有的。我大概知道了，就是排除法。对，你看好像来个小学生呢，挺好，略胜一筹。我觉得可以，那个过两天咱进去带着。这边导演搁这拍，咱俩拿随行屏，这会儿。哎，no，是你在那边干活，我在这边。你太过分了。不错吧？是不是带着特别好？你现在从京东买这个 LG 随行屏，还给你准备了露营全套，5一出行最佳拍档了。你要有什么旧冰箱、旧电视啥的，还能以旧换新，抵500。怎么样？这回行了吧？可是吧？你还可是啥呀？我啥都带了。可是你睡觉打呼噜啊？我睡觉打呼噜？你让樊姐证明，樊姐跟我4年大学，我睡觉打呼噜？不然你感觉白姐为啥搬走呢？本人睡觉不打呼噜，一点动静没有，像死了一样。我们家是铁岭的。哎呦我天！我不展示，可以强行展示。那你有权限吗？哥，雪晴这年挺红的，我怕给我粘上，我先给大家道个歉，可以体现我的无能。今天这个老师啊，就是修复我的人，他是个喜剧人，但是他治愈了很多人。相信我这句话一说，你们可能知道他是谁了。哎，这里有扇门。我的发明者 Stanson 博士说，看到门你就比个耶，这样就很爷们。进去看看。发现目标，发现目标，目标李雪琴，李雪琴。你好，李雪琴。你好。我自我介绍一下，你好。我是最新型的聊天机器人 Chat 227。你好。请坐。今天呢，我来的目的就是想跟你沟通一波，升级一下我的系统，然后把它变成。垮不这段？把它变成桃花币给到你，好不好？所以现在你方不方便我加载一下你的数据？可以，感谢。姓名李雪琴，数据加载中。我们家是铁岭的，从那以后我失恋了，我妈跟我说回铁岭吧。工作黄了，回铁岭吧，微博掉粉了，回铁岭吧，刚出铁岭，回铁岭吧。数据加载完成。好的，为了进一步了解你，我们能不能签一下？
OK， 反应好快的人类。好的，那我们就来拆一下，拆。第一个问题啊，最近其实保你平安播得很好哦，谢谢啊，对不对？在预告片呢，我有2个特别深刻的镜头，就关于你的，一个就是女鬼倒吊着下来的那个，还有一个就是你夹了一下的那个镜头啊。然后今天就是没有一个可以在线，没有一个可以在线。今天不是你在线一下，不是那我老在线，我每场都在线。那你是看不起我这个采访的？不是我觉得我现在夹的不好，没有你夹的好。但是我这个环节没有我的展示，你展示，我不展示，你可以，我只是想听你，可以强行展示，因为我没有见过这一面的你，你知道，作为朋友，我都没有见过，就是在我面前这样的你，你见不到了。作为朋友，我没有办法在你面前展示。不是，你帮个忙，哥，别展示了。好，可以了，我打死我自己。然后想问一下雪晴啊，就是会什么时候比较对生活的感悟？我老感悟，你不老能看见吗？我一到后半夜就感悟吗？但是有没有考虑出一本语录？你有想象那个画面吗？有一天高3的这个课堂上晨读，大家觉得一件事做3年未必有成就，15年就会不一样。哇，这画面！虽然这句话不是我说的啊，但是我怕给我粘上，我先给大家道个歉。哦，这句话不是你说的？不是，我说就是什么高3课堂念的是什么的？没有，我是说有可能吗？不可能，我那写那玩意儿那啥呀？包括其实你上一季的诗其实很出圈嘛，被大家誉为浪漫诗人。那想问一下，你最近感受到浪漫这2个字的一件事，有吗？有，昨天晚上我跟辣姐，我们俩在街上走，大家都在谷仓里待着，我俩在外边就看到月亮，它会从山上一点点出来，有的时候还会躲到云彩里面。没有别人，就我们2个，就觉得挺浪漫的。因为月亮这种东西，它对所有人一视同仁嘛。但是别人都没有看到，只有我们2个看到了，仿佛我们2个得到了一个月亮的偏爱，对吧？你得到月亮。下一个问题啊，就是这句雪晴不会接的，雪晴这几年挺红的啊，的确是有做好了一些综艺，我觉得这个实话实说，包括毛血旺做的也很成功，就是《桃花坞》，对吧？而且这2档综艺你都做了3季，你比较喜欢这2个节目的什么点？首先《桃花坞》来说，它构建了一个隔绝的世界，然后它这里面有一些自己的规则。什么10多人坐在一起开会，然后在不同的人家里，就是它又像真实世界，又好像跟真实世界不一样。然后每年都有一些新鲜的事情，然后有一些固定的朋友，又会认识新的朋友，非常喜欢。虽然我经常吐槽《桃花坞》，但我每次录完我都会觉得这是一个非常愉快的经历。那毛血旺是日常生活，它是真实世界，就是我们请自己认识的朋友，就反正就3个人、4个人坐在一起聊真实世界的东西。所以他们2个各有各的好吧，人不能总活在理想世界里，但也不能永远活在真实世界里。但是如果让你选一个，真实世界还是理想世界，你选哪一个？我觉得真实世界吧，因为真实。毛血旺对吧？你是第一个这么勇的在这，就是公开选毛血旺的，不要选桃花坞的。因为你真实世界每周都播啊！提醒你们，桃花坞还是期数少了，期数少点你们了。你说2选1，咱是不是选一个长期的？稳定对吧？对呀。那这个掐一下就完了，好吧？已经了解了雪晴了。来下一个环节，桃花坞一下。桃花坞一下。第一个就是这次来桃花坞啊，觉得最累的一个时候是什么？你想想啊，最累的时候，哎呀妈，我想起来了，我有一个任务种花，种99株，然后因为99株要一株，我又不会嘛，就使蛮力，就把那一株一株就插进去。那天晚上我2个胳膊，就是我那一宿是没有睡觉，就是把我疼哭。但是因为有的人不是喜欢浪漫的人会对花花草草很有那种感觉。没有，我没有，是的，因为我不得伺候它嘛。我只想让。但凡要你花一些精力的，你就觉得不浪漫了，对吧？对 ，OK， 这种自然的自己出来的比较浪漫。下一个啊，就是新交到的好朋友在桃花坞。哎，我觉得周哥很好。周哥哦，周哥，因为我之前也一次没有见过，不怎么上综艺。对，我就想看看他怎么生活，是什么样的一个人，对吧？那现在看下来呢？就很可爱，包括我们让他拍视频，他也都配合我给周一围讲戏。要我干啥？周哥是这样的啊，你本来在这里看书，书就直接扔在地上，或者是拿在手里都可以。哦，走一条，连视带拍了啊。
我疯了，你知道吗？我在那儿，那个再来一条。然后这个问题结束了之后呢，我们就来到这个可以赚币的环节了。刚才还没转呢，我白跟你唠那么半天。艾特一下叫做，就是有很多人会艾特我，他们想问你的问题，好好吧，我来提问你。有2道题，第一道题是10个桃花币，第2道题20个桃花币。能都回答吗？那我们现在再加一个，我给你10个。行。那你有权限吗？你能加到多少？我能给你正干。香。然后第一个题。你最近发展的方面其实挺多的啊，电影、综艺、歌手其实都有做过这件事情。就是如果有一天你其实不用考虑工作的话，你第一件事情会去做什么？玩剧本杀。那是真的，我说实话，那是真的。我跟雪晴的聊天记录就是有空吗？剧本杀吗？有空吗？剧本杀只有这个了。对啊，我喜欢那种跟作者思维竞争的感觉。因为他会设置很多的陷阱，然后你去找，挖陷阱、反陷阱，对不对？然后推出的时候就感觉自己就感觉我战胜了这个作者。OK， 好，来，这个答案大家觉得怎么样？你看看，很坦诚。10块啊。第2个题，你觉得你自己精神内耗吗？内耗，因为之前有一个段子嘛，它不是我写的啊，就是说你晚上睡不着觉怎么办？别人说那你可以数点东西啊，那我再数了，我数我生命中犯过的错，我就是这种人。我每天晚上就是然后数完怪自己。我给你举个例子啊，就是上一季的时候，我们有一个跟海边打超时空电话，要给谁写一封信。这段话呢，写给24岁的李雪琴。我原本想给未来的自己写一封信，而不是给以前的自己。我写的内容是对不起，因为我现在做的很多错事可能会影响到未来的你。那个时候可能你会很难过，一生可以收到很多道歉，但人永远没有办法收到过去的自己给自己的道歉，而你今天的痛苦都是过去的你造成的。大家觉得李雪琴答得怎么样？是不是很伤感？很多人会这样，我觉得很多人会这样。太好了，但我现在拿到了币很开心，出卖自己的伤感，换得一些币。那最后一个环节，好吧？好，最后一个环节 PK 一下。PK 一下。我们来一个浪漫3行诗怎么样？你随便挑一个人，我们用他的名字，比如说郭倩，他叫郭倩，他叫郭倩啊。然后你第一句就是郭什么什么什么，郭可以是同音的，行啊。然后第2句就是倩，谁的比较浪漫，好不好？那现场你选呗，你选郭倩呗，就郭倩啊。那我能思考一下吗？可以啊，我现在就可以来。来，因为最近看了《宇宙探索编辑部》，然后里面有一个主角，他永远头上都带一个锅，就是锅可以用于接收信号，也可以用于阻挡信号。欠我的答案，没有人知道。等一下，这项目每次都会体现我的无能，我觉得。你给你一次机会，给我白姐，她叫什么？她叫白小林。白小林啊，白白追了你这一路，小心我发脾气。00后很凶的哦，00后很凶的哦。挺好了，但是不浪漫是吧？就是我真的跟浪漫不行。白小林我听一个。白色的鸟群飞进山谷，味道怎么就跟我不一样？小时候的记忆也随之一起。林子中走出一个大人。郭倩我有了。锅里的火。可能因为这个厨师犯错而窜得很高。哎，倩，锅里的火会在没有人的时候窜得很高，歉意也会在没有人的时候在心中升腾。
好了，但是真的是很有才华。OK， 来，这个甘拜下风，谢谢。 10块钱到手，好吧？那我们的 chat 就结束了。太好了恭喜雪晴获得了我们40个桃花币，谢谢。哎呀妈呀，掉了！谢谢，感谢。聊一下这个用户测评呗。跟你聊天，我还是很轻松的。你真的很少夸我我不总夸你吗？啊，你哪有夸我？没有吗？那我私底下总夸你，可能就跟你聊天是一种很有安全感的。其实你是一个非常容易让人说真话的主持人，因为不会觉得冒犯到你或怎么样。然后谢谢，感谢，谢谢雪晴，谢谢。然后最后一个小ending pose，好，掐一下。这个不错，馅儿特别大，好吃，肉松可多了，我全是馅儿，还有咸然后还有蛋黄，咸蛋黄，外边是糯米汁，好吃，不错，很好吃，但是很甜。这个吃是会有幸福感，幸福，真不错。下一个，分不清哪个是哪个。再尝尝，反正先搁这盘都是凉吃的，这盘是热乎的。这个是巧克力的颜色呀，比较深。有巧克力吗？有。好吃，哦好吃，幸福。还有椰蓉，但这个椰蓉巧克力，应该不是传统青团的那些。感觉传统青团里面是啥豆沙吗？应该是吧。好吃它这是那个巧克力的炼乳。好吃，真不错。这两个目前都不错。再尝这个。哎，这个软哎。榴莲，好，榴莲，好吃。它很像冰皮月饼了，现在已经。好吃。目前这一盘这仨都很好吃。好吃，真不错。以后还得这样，你们先筛选一波。哎呀，这真不错，哪真不错，个牌哪个不好，都不错，都很好吃。我还是这肉松的也好吃，肉松也好吃，我爱吃咸蛋黄，榴莲的也好吃。妈呀，真是不错呀！先吃别的吧，款馅吃呢。款馅吃呢，你先来，剩下的咱俩一人一个，怎么样？那我吃一个这个，这外边有像大米饭似的这个。这个是米果青团，米果的是咸菜馅。太好吃了，早知道刚才少吃点了。啥呀？这是咸口。这又是一个大米饭，这纯大米饭的糯米团子，不一个馅儿吗？一样的，它只是这个不绿了。那它不绿的叫什么青团呢？白团，这白团。这个像饺子似的，是啥呢？是啥馅啊？也是咸口的，像饺子似的。饺子有2种馅，一个是那个萝卜虾米的，然后一个是韭菜豆腐。我这好像韭菜豆腐。我这个也像韭菜豆腐。你那是韭菜豆腐，我这呢
我这觉得可能也是韭菜豆腐，我也觉得好吃。这也是豆腐，豆腐和我发现这什么菜咸口的馅儿主要就是韭菜豆腐，好多呀，有点负担了，整不动了。你尝尝这个，这跟那个很像，嗯，这是啥呢？不知道。已经完全。哎呀，这个腌笃鲜，腌笃鲜，嗯，火腿，你看笋，火腿。腌笃鲜是上海菜吗？还是哪？反正就是江浙的，我感觉。嗯，肉味儿。那这个呢？这是啥味儿啊？看着是红不拉几的。这几个是一个馅儿吗？不是，这个是韭菜豆腐，跟你吃那差不多。你尝尝这个是啥馅儿？这个带辣椒的感觉，萝卜虾米。嗯，是萝卜虾米。你尝尝好吃吗？嗯，萝卜味儿，有点辣。嗯，挺好吃。这俩都不错，不错，不错，腌笃鲜都不错，这个好吃。都不错。这个是什么粑粑？就是扁的粑，扁的青团。很清香。这个可能是豆沙，这个就是纯甜口了。还在吃，真的很好吃。好厉害啊，这青团！这是啊，芝麻花生，咸口花生，咸花生好吃吗？不难吃，但是不是没有这盘的好吃？没有那盘的好吃。那盘的真好吃，我还在吃，那盘应该是改良过的，我感觉，好吃，根据年轻人的口味儿。很撑，但很好吃，真不错。这回以后你们都是自己先挑选一波。那还有绿的，就说最后一个了。太黏了，这家伙，哎呀，那它就想必是黑芝麻了吧？应该是吧？不会又是咸口花生，那就很难受。黑芝麻呀，拉丝了，反正是黑芝麻，是。是，但没吃出来。你往中间摇摇呢？黑芝麻，它这个几个馅儿的味儿都很淡，我感觉这种扁的它馅儿没有那么多，它而且没有什么甜味儿、咸味儿，都不是很重。还是这盘儿馅儿特别满，料特别足，而且还不用热，还省事儿。对，这盘儿有爱吃咸的可以吃这盘儿的，可能相对传统一点。偏传统的。这个改良的这个就是不是很爱吃青团的或者没吃过的，也可以尝试，非常好吃。好吃，非常好吃。你们可以各自选择一个自己最爱的口味。我选这个榴莲的，我那个咸蛋黄和巧克力都不错。还是甜的好吃。肉松咸蛋黄。我感觉就是糯米的，它有的会中和掉一些那个咸口的那个口感，糊嘴上了就有点。它没有那么咸。腌笃鲜的还不错，反正这个甜口的非常好吃，很好吃，相得益彰。爱不爱吃青团都可以尝试一下，不错，非常好。这一期不买不知道，世界真奇妙。开心不停摆，下次接着买，拜拜。